老板买单。哎，等等，我这有关系，叫你们老板来。哎，小莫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哎，老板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哎，你是谁啊？我怎么不知道呢？最近过得怎么样啊，小莫？还行还行。哎，老板，上次你说我来这吃饭，你给我打折的。小莫来我店里吃饭，肯定不用掏钱了。老板这么给我面子啊，谢谢你啊。该多少就多少，你再这样，我下次就不来了。怎么样，小莫，我有面子吧？哎，小莫，谢谢你今天照顾我生意，这个你拿回去吃。谢谢啊，不用了。哎，你就拿着吧。哎，我喜欢吃，给我吧。嗯，这个沙琪玛上面有一层厚厚的奶盖，还有水果和坚果，真好吃。还有吗？你谁呀、啊？你有完没完了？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先走了。小莫，我妞妞挤不进的圈子，不要硬挤；不该贪的便宜，不要去贪。